世界看见花莲，祝福你们有一个愉快的夜晚，祝福大家，我们明天见，谢谢。哇！我们明天见！哇！所以他的烟火要点亮花莲的星空。2010夏恋嘉年华，今天揭开序幕，明天开幕式，我们邀请更多的朋友一起来现场来感受巨星售票级演唱会的魅力。2010夏恋嘉年华45天，邀请最棒的歌手来到花莲，结合了联合丰年祭，邀请大家一起来参加全世界最大的盛会。明天在7月17号，我们一样在下午5点就有联合丰年祭，欢迎大家一起来同歌共舞。明天晚上的演唱会为大家邀请到纪晓君以及金曲奖拿到6项大奖的阿密特，在这边为大家举办90分钟整场售票级规格演唱会，希望大家一起来参与。没错，最佳演唱会就在夏恋嘉年华，明天有阿密特陪你一起度过我们精彩的节目开幕式。那我们诚挚邀请电视机前的朋友，还有全国各地的朋友，赶快来到花莲这个美丽的地方，爱我们的故乡花莲。2010夏恋嘉年华要让全世界看见花莲最棒、最幸福、最悠闲的一面。在璀璨的烟火点缀之下，我们的花莲是不是更耀眼了呢？不要忘记了，告诉你的亲朋好友，45天暑假最后的45天，一定要来花莲，为大家安排最美好的节目，就在花莲。好，现在也放是最快的烟火，邀请大家一起来欣赏世界级的烟火，超越101就爱花莲。诚挚邀请大家，同时提醒呢在场的朋友，花莲是一个美丽的都市，别忘了随手携带你身边的物品，带花莲你带来的东西。2010夏恋嘉年华也非常贴心的为大家准备了无缝隙的贴膜，所以来到会场，我们都有免费的贴膜都可以搭乘。今天最后一班贴膜车将在10点45分发出，在看完国际级的烟火秀之后，大家呢记得前往搭乘。别忘了将你最美丽的一刻用摄影的镜头拍下来。当然了，我们上传到各大平台，告诉大家花莲有多美，赶快来参加这样的盛会。那当然呢，我们在这16天的演唱会当中，安排了很多位的巨星，你想象得到的巨星都会下这个世界的舞台，花莲开拉演出。别忘了告知亲朋好友，还有世界各地的朋友，热爱观光的朋友就来到花莲。这个暑假哪个地方最好玩？就在花莲。哪个地方有最棒、史上最长的嘉年华？就在花莲。2010夏恋嘉年华要呈现1连串的系列活动，包括有原住民的联合丰年祭，史上最大的歌舞秀就在花莲。也希望大家一同来同歌共舞，感受千人、万人来跳大会舞的魅力。当然，晚上的演唱会更是不容错过，巨星级、售票级的演唱会，国际的舞台就在花莲。那当然呢，我提醒所有有创意的朋友、跳舞的朋友、爱唱歌的朋友，都赶快来到花莲参加比赛，将你的好歌喉、好身手献摆这个世界级的舞台花莲。我们希望下一位巨星就在花莲诞生，100万的奖金等你来挑战，史上最诱人的100万奖金，2个月之内就要诞生了。希望这一位超强实力的天生歌手就会在花莲诞生，也希望大家能够踊跃的报名来参加。世界级的舞台，世界级的烟火，就在夏恋嘉年华。诚挚的邀请大家来到花莲做客，我们会用我们的微笑跟热情来欢迎你。 2010夏恋嘉年华，今天7月10号第一场的演出，在这边将画上最完美的句点。当然，我要诚挚邀请大家，16场的演唱会场场精彩，希望大家相邀来花莲。45天的系列活动，每一场都非常的动人，也希望大家赶紧呼朋引伴，一起到花莲。
现场的朋友继续给我们分享国际级的。